我已经去看过它的正确吃法了。然后第一步先把这个削了，然后再把上面的这个也全部给它弄了。据说这样就是它的正确口感。哎呀妈呀，好了，弄好了之后就这样子的啊。为什么还这么酸呢？还有点苦啊，眼泪花都吃出来了。哎，水分是真多哈。嗯，配上老板的这个酸梅粉啊，吃吃吃一下是个什么味道？哎，加点料，加点料，味道可能不一样。这个酸梅粉好难吃啊。嗯，反正有股没油的味道，这个东西我再怎么吃它都有一股没油的味道。没办法，不会吃这个。哎呀妈呀，算了。